大家好，我是营养师张烨。最近咳嗽的比较多，特别是糖尿病病人，一旦咳嗽了，有一些咳嗽药您就不敢吃了，什么枇杷露啦，什么一些咳嗽糖浆啊等等，您就害怕影响您的血糖。这个呢，我觉得要根据病情，一定是有一利也有一弊呀，看看哪个大哪个小，考虑就行了。这是第一点。第二一点呢，有的时候啊，像枇杷露啊，像有一些糖浆啊，它虽然有一点糖，但是糖量很少，你把它冲淡了，或者是喝完以后呢，你多喝一点水，影响你的血糖，不会太高，特别是在两餐之间，问题不是很大，这是一个。如果说是那我也不敢吃，那我这咳嗽怎么办？那我给您支个招，这么做。第一个，用白萝卜，记得一定是白萝卜，就是整个一个萝卜都是白的，白萝卜、鸭梨、雪花梨、香梨都可以，这三个梨最好。如果没有这三个梨，别的梨也行。还有就是一个莲藕，这三种萝卜、梨、莲藕等份儿就行，等份儿就行。然后呢，你可以煮水，你可以打成糊糊，就是用豆浆机打的，这样去喝。一般情况下，糖尿病病人如果说这会不会有这个糖啊会升高我的血糖？不会的，怎么办呢？你比如说你要吃饭的时候，你就把它当成你的稀的，这样去喝。这样梨、这个萝卜和莲藕等份的时候，一般情况下你用豆浆机打的稀稀乎乎的，这些都有去痰的作用，帮助你肺里头的一些分泌物排出去，而且它有着这一点糖，你减少一点主食就可以了。这是一种方式，可以去吃，没有问题，不用害怕血糖高。一般的一小碗，这个时候呢，大约的莲藕也就是有一个手指头这么厚，那么一片，差不多也就这么点量。梨呢，也就是1/3到1/4的，要香梨也到不了一半，这么个量，太多了你打的就特别稠，不好喝，所以稀稀的就行了。这是一个方法，可以止咳。第二一个方法就是用橘子皮，就咱们新鲜吃的这个橘子皮。我呢自己是这样子的，前几天也不是阳了哈，是因为感冒，所以有点咳嗽，我就把橘子皮还有把梨皮削下来放在这里头，我又放了一点百合，因为我大便有点干，所以我就放了一点百合，然后我又切了一块白萝卜，有1寸厚，那个白萝卜不是很粗，有1寸厚，我就一块放在这个叫养生壶吧，电的通畅壶，煮上水，我就一个劲儿的喝这个水，一个劲儿的喝这个水，嗓子就舒服一些，咳嗽就好一些，这个量比较大。因为这个喝水多了以后呢，如果白水你就会胀肚，这样的不会胀肚，所以糖尿病人也可以这么喝，您可以试一试，这些都是有利于帮助您这个排痰也好，或者是嗓子不那么黏，痰可以排出来，都可以起到这种方法。当然这个原因有很多，你看看你是什么情况，你可以这么做。有的时候用蒸这个橘子呀，有的时候还有的时候呢就蒸这个萝卜，就把这个萝卜切成一个小墩儿，抠个窟窿，底下别抠透，然后呢放上一点点蜜，然后顶上再盖上一个萝卜片，在这个碗里头隔着水去蒸，蒸完了以后呢，连这个萝卜连这点蜜和这点汤都给它吃了。一般情况下糖尿病病人如果晚上吃完饭以后要睡觉前不吃东西了，您可以大约放1勺蜜，10克到不了15克，12、3克，这么蒸一个萝卜去吃，没有问题，不会影响你的这个血糖的，放心好了，您这样试试看。